启动。奔驰 M276链轮响一定要及时搞，这都响半年了，没搞，现在把这个拖出来了。启动延时，还好不严重，调一下，严重了一调，它就变成功能故障。你看这边在中间吗？你看这边插吧，调一下啊，怎么调就不看了，随便调，砸。再拖下去啊，链条肯定会拉长的。一切尽在感觉之中。一顿操作，漂亮炸弹。启动。结束。